不知道各位观众有没有写日记的习惯啊？反正我小时候就是要写日记的啊。寒暑假也是老师布置的一个作业，通常都是流水日记。今天去赶集了，明天帮妈妈收割麦子了，后天编一个好人好事。而且很多同学的日记都是抄来抄去，无非是隔壁王大爷换成了李大爷，帮张大爷挑水变成了给李大娘挑粪。当然了，这些都是应付寒暑假的日记，没什么值得称道的啊。除了这类日记呢，很多人还喜欢写一些私人日记，比如暗恋班里的哪个女孩，就用字母来代替，和父母的一些代沟也写进日记，一些非主流的情感思想也装进这个日记本。可以说早年间青春期的日记就是我们年少时所有影子的集大成者。套用少年维特的烦恼一句话啊，哪个少年不多情，哪个少女不怀冲呀。在那个时期，每个人的情感都是多变而复杂的，而这些也都印在纸上，藏在角落，然后被父母找到翻看呀。这狼叔也曾经问过很多小伙伴，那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文艺点的小伙伴说，那是一种遍寻天下却找不到一处安放自己青春的孤苦。一般的小伙伴说，那是一种自己苦心藏匿的秘密被最不情愿知道的人看到的愤怒与悲哀。接地气的小伙伴说啊，那是一种自己裤子被扒了还不能还口或者还手的无奈与心酸呀。不得不说，我们小时候的隐私既是一本小小的日记本呀，就是我们不想让父母知道而父母想方设法要知道的东西。后来网络发达了，有了 QQ 空间，我们欣喜若狂，开始在 QQ 空间发一些无病呻吟的东西。这便是早期的网络日记啊。 QQ 空间有个好处啊，可以设置密码，可以设置回访限制别人访问和留言。这也是为什么现在微信如此发达，但很多未成年还是喜欢 QQ 一样。因为微信朋友圈你屏蔽父母，迟早被父母知道，也不敢在朋友圈直抒胸臆啊，于是跑到了 QQ。 毕竟父母用 QQ 的还是少，那是一块自始至终未成年的私密乐土。那么问题来了，作为小孩子，我们该不该有自己的隐私呢？我曾经有个表弟啊，小时候家教极严，别说是下楼玩了，就是随便买点吃的都被父母扇耳光。至于日记呢，也是写一次被父母看一次，然后就是一顿教训，他们称之为管教。后来他高考发挥失常，考上了一所外地大学，明明喜欢中文的他却偏偏被父母安排去学会计。直到最近他们二老来我家串门啊，提及我的表弟表现后，他满肚子的苦水啊。后来表弟在入学成绩并不理想，别说是挂科累累了，都已经面临结业了，同时还早恋谈了一个女朋友。虽然狼叔觉得啊，二十好几的人谈恋爱还称作早恋很不妥呀，不过最严重的是以前唯唯诺诺的表弟现如今跟换了个人似的，父母不论说什么一概不听，动不动就和他们大吵一架。表弟父母对此也是束手无策，临了还一句不知道造了什么孽作为结束语来匆匆告别。二老也是关注了表弟的朋友圈，天天看表弟朋友圈的动态，也没什么不正常的，都是同学之间的图片，然后是一些看起来好笑其实并不好笑的小视频段子。后来我翻看了表弟的 QQ 空间，发现 QQ 空间里才是一个真实的表弟，而朋友圈的表弟只是应付父母和亲朋的一个躯壳。说到底呢，小孩子也应该有自己的隐私权，无论是早期的日记还是现如今的朋友圈、微博和 QQ 空间，尤其是现如今的孩子，网络如此发达，社会如此浮躁，你越是管控的滴水不漏，越是会站在你的对立面。就像我这个表弟，在 QQ 空间的字里行间无不充斥着对父母的埋怨，埋怨他们不给自己的私密空间，埋怨他们无论日记还是朋友圈都是360度无死角的盯着，稍有风吹草动父母是草木皆兵呀。这种教育方式其结果无非两种，一种就如我的表弟变得缄口不言的同时又叛逆不已，另一种就是我们现在比较常见的社会巨婴，连相亲都带上父母的那类人。有句话说啊，严父出孝子，是严师出高徒呀。这里的严很多父母曲解为强硬的手段，甚至是把自己过强的控制欲也强加到这种手段之上。可是结果呢，在无数次隐私被曝光后，失去的不只是很多孩子写日记的心，也不只是孩子与父母沟通的那座桥梁，还有孩子自己的自主人格呀。顺便提一下啊，如今未成年人的隐私也受到了法律的保护，而逾越这条线选择偷看隐私的父母，这无疑已经是一种违法行为了。我是不吐槽，就会在月圆之夜暴躁狼叔，关注胡狼工作室的公众微信，看更多人生百态社会万象。